的人睡觉很安静，有的人却是一直打呼。当然，打呼的人他也没有办法控制自己，他也千百个不愿意，但是呢，他就是会打鼾，影响到旁边的人，真的是完全不用睡的，会很恼怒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更重要的一点是，会不会影响自己的生命跟健康呢？因为打鼾如果打狠了，有可能会呼吸中止，甚至会猝死的。现在有一种装置的最新技术，装一种支架，手术时间只要15到20分钟，当天就可以出院。有打鼾问题，台湾每4个人就有1个人有打呼的毛病。打鼾不只可能会睡眠呼吸中止，导致猝死，也让枕边人不胜其扰。人家不喜欢跟我睡同一间房间嘛，我老婆有时候会故意把我踹下去啊。被太太逼来看医生，原本1小时有15到16次呼吸中止，手术后已经变成正常范围的3次。要治打鼾有新法宝，就是装入打鼾支架。这项新手术伤口面积小，当天就可恢复，比起传统要1个半小时的手术缩短到20分钟，不需住院。但健保不给付，要价4到5万块。到最容易狭窄的部位有3个，一个就是鼻子的通道。那第2个就是软腭，第3个就是舌根，大概就是8、9成呼吸中止或者打鼾都是发生在软腭。止鼾支架是永久性植入，和软腭组织相容性高，但不是人人都能做，还需要医生评估。中天新闻综合报道。